稳定器，能给我们带来更稳定的画面，更舒服的镜头运动。不知不觉陪我们走过了十年的 Ronin 系列的稳定器已经迎来了第四代的产品。从外观来看呢 ，RS4 Pro 的新的稳定器一眼看上去就跟它前两代是有血缘关系的。黑红的配色，碳纤维的轴臂，上一代饱受好评的自动轴锁升级成了第二代，框量更小了。更重要的是，开关机的时候会更加的优雅。方便的蓝牙快门和实体模式切换按键保留的同时，左侧增加了一个摇杆的模式切换，可以适配索尼的 PZ 镜头，实现电动变焦或者是外置的跟焦电机的控制。新的 RS4 的稳定器扭矩增加了20%，作为一个升级换代的产品，一下增加了1/5的扭矩，其实这个幅度还是不小了。现在呢，它可以支持4.5公斤的负载，你像是 C70、R5C， 包括 FX3 去挂2470的标准镜头，用它去负载是完全没有任何的问题。同时呢，就算上一些重量更大的组合，比如说像科莫多 FX6 这样的体型机重量稍大的机身，这个重量负载也是没问题的。套装版呢，还有一个长轴版本的快装板，可以适配更长的机身。机身、镜头加上跟焦器，足以应付一些微电影、小成本电影、纪录片，包括网络电影级别的影片了。电池的部分是这次 RS4 Pro 的稳定器很大的一个升级的重点，它推出了一个更大容量的续航电池的手柄，最长续航可以支持29个小时。之前呢，我们在用 RS3 Pro 的稳定器就会出现过，我们接了跟焦、接了图传之后，外加上北方的天气有的时候会比较寒冷，它的续航就不够我们用。这次 RS4 稳定器它同时可以给图传、跟焦包括激光雷达的三个设备来进行供电，同时它还支持18瓦的外放电。有没有发现这个外放电已经成了大疆系列设备的一个保留项目了啊？Action 4的电池盒可以外放电， Mavic 的电池管家可以外放电，也就是说我们在日常拍摄过程中，你像是麦克风这样的设备，如果临时找不到自己的电池盒，用其他的这些设备的外放电，你怼根线也可以临时的救火一下。只不过这个大容量的电池手柄需要单独的选装，我觉得这也没有任何的问题，按需选配嘛。但是呢，现在这个电池手柄确实有一个听上去挺离谱，但是仔细想想确实更离谱的一个问题。我们这种夏天高频率使用 RS3 Pro 的稳定器，天气热了之后呢，这个蒙皮先是鼓包，然后就脱胶，拍摄完了之后呢，这手上黏糊糊的。而且就目前来看的话， RS4 Pro 的标准版和套装版里的电池默认依然自带的是老款电池。解决办法也不是没有，你运动超市买一个那个羽毛球或者是网球拍的那个缠的手胶就行了。RS4 Pro 呢，这次依然是那个 1.8寸的 OLED 屏幕，界面进行了一些的简化，用起来确实感觉到更加的直观。最关键的是，这次带了自动锁屏的功能，就不至于用着用着，比如说误触了什么跟随速度之类的选项。外观呢，还有两个小细节。之前日子里面 RS3 系列，如果想把稳定器变成竖拍模式的话，需要拆一根底座才能变成竖拍模式，整备起来确实比较费时间。想必大家呢已经猜到了新的 RS4 Pro 的功能。只需要5秒钟就可以变身竖拍模式，再进行一下调屏，基本上半分钟之内就可以横竖进行切换拍摄。另外呢，还有一个细节，在快装板上，我们一直以为这个是一个镜头的后托架，后来我们发现它其实是一个机身快装板的挡边，就算是螺丝因为震动松动一点，有这个挡边的存在，也不会让机身发生偏转松动。如果你经常使用稳定器，你会发现说出现这个情况的概率还是挺多的，这个小细节做的确实还是不错。至于说的上手体验感觉如何，我们最近一直在用啊，给大家看一下最终的成片效果。我跟他相似在那个地方，那天我们最接近的时候，他跟我的距离只有 0.01 公分，他好像爱上了我。23分07秒后，他把我带走了。你看到的就是我，我叫梅赛德斯，他们都叫我奔驰。车在他们的世界里被分为3、6、9等，被赋予了驾驶以外的属性。我不相信命运，也跟他素不相识。我没有选择的权利，所以珍惜被选择。一个人喜欢一辆车，来日总会出现一辆更好的车。一辆车喜欢一个人，世界上就再也没有比他更好的人。他经常会在小区的地库里和我躲在一起，15分半之后才上楼。他虽然西装革履，
但好像脆弱至极。我能理解，他们买车讲究动力，生活也要面对压力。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我变成了一个很小心的车。每当他坐进车里时，我都会为他吹吹风，因为我永远不知道他什么时候会吹牛，什么时候会抽风。那天晚上10:01，他打开车门，让我带他去路上兜风。以前我经常想不懂，晚高峰为什么能这么堵。那一晚，我才明白，是情绪堵在了路上。我站在马路边，他坐在我身边，双闪有节奏地跳动着。他跟我说，他在努力，但是很难。我心里说，开车很难，做人也是。接下来的2个小时，他开着我跑，我带着他跑，去了一个我们不曾去过的地方。他说，这是他从小梦到的地方。他希望有朝一日，我也能住这样一座豪宅，陪着我爱的家人。我终于明白，他为什么看起来那么开心，是因为他知道自己还有个梦将要来临。我不知道那一晚的事将来会不会发生，或者那对我来说只是另一个梦。他要走的路还远，就算我不能陪他走完，也会有另一个我陪他从头来过。我们这个小团队呢，前段时间试了一下用这个套装里的东西来进行拍摄，刚才的小片算上司机一共才4个人，所以我们套装中这个跟焦电机就发挥了大作用，仅需要摄影师自己就可以用手动镜头，再配合上 Ronan 的图传，让摄像师自己和其他人一起看到实时的画面来进行配合。另外我们在车拍的时候，我们用上了之前的 Transmission 的图传，就可以使用摇杆或者是体感来控制车外面的云台和镜头。从上一代开始，我们就发现大疆在生态方面的发力，尤其是在推出了 Ronan 4D 之后，就变得更加的成熟了。不得不说，大疆这几年选择正确赛道，整合生态体系，击穿用户心智，降低用户门槛的每一个行为，为每一位影像创作者搭建了一个大平台。而现在的 RS4 Pro 可以说是更加适合轻量团队配合拍摄了。比如一些院校的学生作品，包括纪录片的工作室及其他的一些影像的小团队，当他需要一些焦点变化的画面的时候，现在这些手动镜头配合上激光雷达也是可以实现变焦的。哪怕是一些比较暗的环境，用激光雷达加上手动镜头也可以实现自动跟焦。一套稳定的图传系统就可以让摄影师更专注于移动，而云台包括焦点的控制就可以交给 Ronan 4D 的控制手柄，包括 Transmission 的系统。其他的一些复杂的载具跟场景，我们还可以使用大师摇轮，任何的配件都可以轻松地搭进去，应对不同的场景和需求。这次 RS4 Pro 的升级可能并不算大，但是现在的 RS4 Pro 就同一台有可玩性还具备有传奇色彩的 EA888 发动机一样，它可以横着放在舒适可靠的迈腾上，也可以竖过来放在雍容华贵的 Q7 上，还可以塞到贴地飞行的奥迪 TT 里面。这款中期换代 RS4 Pro 甚至的名字都已经自动加入到奥迪 RS 的家族里面，这可能也代表着它的全能和均衡。都说摄影师拿着设备很帅，但有谁知道他们出差出到家里饿死狗，工作强度比得上大牲口。如果说一套优秀的轮胎可以给巴哈赛车创造出来极限的可能，那大疆的这套生态算得上是给影像创作者一个平淡的礼物。